陳同佳仲未去台灣自首，行政院長蘇貞昌話：只要佢一嚟，一定會立即逮捕。總統蔡英文就話：再拖落去，證據同偵查過程一定會有阻礙，促請港府盡快將人同證據交俾台灣。馬晴晴喺台北報導。陳同佳出獄第四日，幾時去台灣未有消息。特區政府呼籲台灣盡快掃除陳同佳嘅入境障礙。在台灣，蔡英文總統就促請特區政府盡快將人和證據交給台灣。我覺得現在消息是有一些混亂了，我們也不知道誰是真正可以代表陳同佳了。時間拖下去，那市政跟偵查的過程一定受到一些阻礙跟困難。行政院院長蘇貞昌亦都反駁，是香港不願意司法互助。現在放他出來，果然到处爬爬照，说要来也还没有来，所以一切都是香港政府在变，台湾政府始终没变。只要他一来，我们一定立刻逮捕法办。内政部长徐国勇亦都质疑港府叫台湾拎出诚意配合嘅讲法。这个小组会来，会跟他们来做相关的对话。至于港府所讲的，我想我们民众都相当清楚，任由一个杀人犯在香港爬爬照，这样好吗？那诚意在哪里呢？台湾的专案小组就案件成立了单一窗口和香港联系。刑事局说，香港警方透过 LINE 表达陈同佳愿意去台湾投案，希望台湾当局协助他和家属办理签证。有线电视记者马晴晴台北报道。一手掌握有线新闻。